小儿感冒咳嗽的症状有什么？小儿感冒咳嗽是生活中比较常见的一种疾病，特别是天气忽冷忽热的季节，小儿感冒咳嗽的症状就更加的明显了。那么究竟小儿感冒咳嗽的症状有什么呢？小儿感冒咳嗽的症状有什么？一、痰热蕴肺，咳嗽痰多，痰黄稠黏难于咳出，甚至喘促气急，喉中痰鸣，鼻沉发青或痰中带血，并伴有发热，轻者低烧，重者持续高烧，面赤唇红，口渴烦急，大便干燥，小便色黄，舌苔黄，舌质红，脉数或滑数。二、肺气虚症，咳嗽无力，喘促气短，痰白清晰，伴有精神不振，说话声音低微，喜暖怕冷，动则汗出，舌苔薄白，舌质淡，脉反无力或沉。三、风热犯肺咳嗽，硫磺浊涕，咳嗽吐黄色稠黏痰，伴有发热汗出，咽干痛痒，口渴喜饮，大便干，小便黄，扁桃体红肿，咽部充血，舌苔薄黄或黄厚，舌苔红，脉浮而快。四、肺阴虚症，干咳无痰或痰少而粘稠，不易咳出，伴有午后傍晚定时发热及潮热，睡后身出汗而醒后汗止及盗汗，口燥咽干，舌苔少或剥脱成地图样，舌质红，缺少唾液。五、风寒犯肺咳嗽，起病较急，咳嗽，痰白清晰，流清涕，鼻堵喷嚏，头痛身痛，怕冷身微热，无汗，口不渴，饮食减少，舌苔薄白，脉浮紧。如何预防小儿感冒咳嗽？一、加强锻炼，多进行户外活动，提高机体抗病能力。二、气候转变时及时，增减衣服，防止过冷或过热。三、少带小儿去拥挤的公共场所，减少感染机会。四、经常开窗，流通新鲜空气。家人有感冒时，室内可用醋熏臭消毒，防止病毒感染。五、及时接受预防注射，减少传染病发生。六、感冒流行期间可服中药预防，配方是贯众12克，防风12克，荆芥10克，每日1剂，水煎服连服2到3天。七、多吃富含优质蛋白或维生素 C 的食物，可增加宝宝的抵抗力，如防感宝贝、花椒、苹果、橘子、葡萄等。想了解更多知识内容，可以点击下方了解更多，关注我们的阳光小店店铺，里边有各种健康类书籍。